大家好，这是神农氏的第3集，我是 Mr. 傅先生。我是贡丸子。好，我们这次要吃什么药？黄金。黄金。你是说动物药黄金吗？你是说地上那个大便吗？不是，我是说动物药，我比较学术一点。哦，还是你是说那卖很贵那个东西？好 ，OK， 那是矿物药。但我们今天不是吃矿物药，也不是吃动物药，是吃植物药的黄金。对。为什么要吃黄金？哦，因为它可以治我们肺虚燥咳，然后最近刚好是秋天嘛，秋天大家都比较容易干燥，然后可能就肺燥咳嗽啊，然后加上它又可以补脾气，又可以补脾阴。然后我本身个人是脾气比较虚弱，那什么是脾呢？就是中医来讲是，请看我的其他影片。简单来说就是消化的功能啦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想要来试试看这味药。一样是2家药厂。上菜喽！然后呢，我们又看到这颜色又不大一样。好看它的性味呢，它的性味是甘平。吃之前呢，可以跟大家讲一下那个黄金啊。那我第一次认识黄金，其实就是课堂上老师在跟那个熟地黄做鉴别的时候。以前我在做实习的时候，我切了上千颗的熟地黄。对，所以呢，我就觉得哇，这个东西就是我印象中的熟地黄啊。然后呢，殊不知这个结果是黄金。不是长得很像？为什么长得很像？因为他们都经过9生9晒的炮制过程，所以他们最后就变成就黑黑的一块，对，像我黑黑们平常吃的蜜饯。OK， 那我们先吃味道。酸酸的，甜甜的。为什么会有酸味？好吃，酸味比较明显，是有一股回甘的味道。回甘就是好，中药。是说那个什么酸甘化阴哦。中医有句话，就是说酸甘和化阴，然后所以这是补阴的药。是换一家喽，换吃这家。这家就比较甜，比较不酸。但都很好吃，这次选对药了。上次辣药是苦吧？人家都说那种很苦的药啊，如果要去开给小孩子吃，就要少放一点，或者尽量不要用那种药，不然小孩子可能吃了就不想吃中药。就像是第一次针灸的时候要针前面，要针到太酸，这样他才会回来。没有开玩笑的。然后关于黄金呢，把它吃掉吗？好，你把它吃掉，吃掉后我来说故事。那个传说有一个丫鬟，然后身上里面隐居，躲起来2年。你说有个小丫鬟叫黄金？没有，她不叫黄金。然后不管，反正就是，然后华佗知道这件事情之后呢，就跑过去寻找这个女孩。华佗收了那个丫鬟当养女，然后呢就问她到底是吃了什么东西活下来，而且还生龙活虎。然后丫鬟就说：“我吃了一个，它的根黄黄的，然后很像鸡，狗狗给那个鸡啊，长得很像鸡。对，很像鸡。”他就带华佗去看，就看到了那个东西。哦，的确黄黄的根，然后很像鸡，所以就叫黄鸡。哦 ，Yellow Chicken。后来改名了，叫黄金。所以黄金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黄鸡。哦 ，Yes， 是这样啊。黄鸡高原区没有看笑。好的，那我们这次今天就吃完了。总结就是它可以润肺止咳，然后补脾气跟补脾阴，很简单的一味药。有没有什么样的可能不大适合吃？补阴的药就比较不适合那种湿比较重，它可能补阴之后会更让它的湿更没办法去掉。所以如果你有脾湿的话，就要少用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就这集就到这边喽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